欢迎烟痴哥哥，宝宝们可以点点赞。宝宝，我觉得我的眉毛不应该涂成黑色，好奇怪，眉毛应该没有颜色，应该用浅色。我肚子疼，我等会儿可能会想上厕所。欢迎我们寂寞哥哥，欢迎我们陌上哥哥，欢迎我们喵哥哥，欢迎我们小启宝宝，欢迎我们坤坤。如果我等会儿突然不见了，那一定是我肚子太疼了。我就是肚子疼着来上播的。我们5000赞开始跳舞啦！呀，谢谢默默上哥哥的2连抽。今天可不可以多给鱼宝抽一抽？因为我的盲盒已经垫了500发了，都没有出城堡，现在是5倍暴力哦！把你嘴里，你好恶心啊！来选个数字吧，陌上哥，好恶心！好，1、2、3是自拍。是自拍哥哥，多抽几发嘛，陌上哥，多抽几发，万一出了呢？谢谢我们咸鱼哥哥的灯牌，喝了的，喝了的，用喝热水。没有，这是假发宝宝，这是假毛。假毛，其实真发是黑的。你看，你看。谢谢我们坤坤，坤坤也选了个数字吧。为什么还没有出啊？我的城堡，我宝呢？我城堡呢？坤坤也来选个数字。抽了，那你帮我抽盒子吧。你都不抽这个奖，那你抽盒子。给你打 PK， 让你抽。我怕我等会儿肚子太疼了。那一下就是真的很惊喜。哥哥和我都是刚来 B 站，还没有感受到抽城堡的快乐和艰辛。就是那种你觉得没有希望了，突然就给你一个的那种经历。跳舞一会儿跳肚子疼，宝宝。咱上回抽了1万都没出吗？出了的，只是被别人截胡了。对，被别人截胡了，因为你放弃了，说不定下一个就是。对，所以不放弃就一定能出。不要放弃啊，我的宝宝。
不是赌徒心理，就是你出了城堡，你之前亏的都回来啦。昨天乌奈出了2个，连出2个，电影票就10连。是没有出现，就在昨天，爱悄然离线，等到的只是冷却的留恋。不是的，哥哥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就是一发入魂很少见的，但是如果你一直抽，它肯定可以出的，它不可能不出的。对，那个我老娘是真的牛，我老娘是真的牛。你分成10个10个的来，你分成10个10个的来。肚子疼，你先单点吧。等待音乐夹杂眼泪，几个指尖假装看不见。我这边一发入魂已经2次了，3次了，就是我直播这10多天20天来，已经一发入魂2次了。出电影票了，出电影票了，再来个10连抽。来个10连抽。我真的和城堡无缘了吗？我飘，我都心疼大哥，我也心疼了。我真和城堡无缘，都抽到46级了。哥，我抽到46级了。哥，你抽了多少了？抽了多少发了？抽多少发？200发还是200发还是100发？真没有了，这个世界怎么不能对我家哥哥好点儿啊？一共抽了370发，是从头到尾吗？还是刚才？见过抽2万块还没出的。从头到尾370发是没有亏的，哥哥，没有亏多少？370乘以15，我算一下，亏了好多。我错了，亏了1200，亏了1700。亏了一个城堡，还没亏到一个城堡，城堡是2233。不玩了，没意思。你多去看看人家哥哥抽城堡，人家都要抽到出的。你看人家哥哥给主播抽城堡，下周再抽。好吧，我上周就没有，上周我就没有抽出来。
上周我就没抽出来，因为现在是5倍爆率嘛。现在是5倍爆率吗？欢迎出去溜溜呀！但是只有周五是5倍爆率，周五、周六是周日。这3天是5倍爆率。鱼宝今天好可爱，谢谢。我还觉得我今天的造型一般般呢，我觉得大家可能不喜欢黄毛。城堡不找你找谁哟？直接送城堡可以找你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这个是粉毛哥哥，真是一个一点亏都不吃的男人。谁都不要说抱歉，何来亏欠？我敢给就敢心碎，镜头前面是从前的我们，在何在流着泪声嘶力竭，离开也很体面，太美不负这些。这是不好赌的好男人哦，原来是这样，女人真是不懂呢。有道理啊，有道理啊。不好赌的好男人，有道理啊，懂得及时止损的好男人。我确实爱赌呢。那你知道我以前在会员购抽了多少吗？我在会员购抽了多少钱？B 站会员购，谁不知道我？包地的。哎，命啊！命运在玩弄我，在捉弄我，捉弄我！为什么要捉弄我？命运啊！为什么要捉弄玩弄可怜的小女孩？她只是想要有个城堡啊！刷了15000，2个宝，那就是7000一个宝，7500一个宝。保底是7500吗？应该不是吧，我们肯定有7500了。我感觉我们肯定出了7500了。27，快当赌徒，快当一下赌徒，2个心动盲盒抽一抽，救救鱼宝吧，他太想要城堡了，救救鱼宝吧。谢谢我们27哥哥的爱心抱枕和棉花糖。哎呀，怎么还是这2个东西啊？谢谢我们27，1到6选个数字宝，1到6选个数字宝。棉花糖路过，哎。谢谢我们青花宝宝2年
抽，谢谢宝宝，1到6选个数字。最起码来一个吧，谢谢我们哈士奇哥哥，谢谢我们哈士奇哥哥的5连6连。宝宝出门骑车啦，出门宝宝骑车啦，车车宝宝。我闭嘴了 ，B 站真的不是人。宝宝出门骑车 B 站不是人，是个 B 站。车车宝宝骑出门，骑骑宝宝。我要痛吃哔哩哔哩。越学越年轻，小牛电动就是吸睛。这里没有人在1公里，因为选个数字，清华宝宝，花绿青宝宝。我是不是一直在叫错你名字？花绿青宝宝1到6选个数字。然后哈哈也在选一个数字，哈士奇哥哥也在选个数字。2是雪糕。下播发给宝宝，哈士奇哥哥也在选一个班。又是雪糕，怎么宝宝2个雪糕了？给你换成女友视角吧。谢谢我们红红哥哥。哇，你居然没亏，你居然是爱心抱枕2连击，你居然是爱心抱枕。1到6选个数字吧，红红哥。谢谢我们安南哥6，那我直接给你看最后一个俯视视角。谢谢我们青宝的连抽，谢谢我们安南哥的连抽。青宝都已经19级了，谢谢我们安南哥。谢谢我们青青宝宝，他抽多少发了？又抽10连了。我怎么这么黑呀？城堡，我的宝。给你们 all in 吧，宝宝们送了那么多盲盒，我给大家 all in。今天拍的所有物料都给青哥哥和南哥哥，除了小定制。最后一个10连，脸太黑了，你看我都已经染白发了。红红哥，你选个数字。好，今天不跳舞，宝宝们，我肚子疼死了，我好像就是肚子想上厕所。算了，还是跳吧。来个宝吧，卡米萨玛，来个宝吧。卡米萨玛。无奈找我，爱心抱枕不亏呀，3个抱枕不亏的宝宝。是的，起码咱是爱心抱枕了，是吧？咱是爱心抱枕了，什么？咱是爱心抱枕了。
鱼宝不相信 B 站了，鱼宝被 B 站伤透了心，鱼宝再也不相信阿 B 了。是的，欢迎鼓励宝宝，鼓励鼓励，灵感鼓励鼓励鼓励，王将灵感鼓，灵感鼓。下凡了，哎呀，怎么这么会说话呀，十二宝宝！下凡这个词用的真好。哎，命啊！我去上个厕所。都是命，命中有，命中……哎，那个句话咋讲啊？忘记了。椅子带波和一个大舰长，我们135件啦！恭喜鱼宝，等到他的第135位舰长。宝宝1到6选个数字，然后后台看私信哦，宝宝。明天给你们录一个妈妈级别的视频。还有我们 HH 宝宝。最飞直播间，鱼宝的直播间，欢迎大家来到宇宙最飞直播间，小鱼宝直播间。在这里你会看到长得像欧洲人的小鱼宝和他其实飞飞的本质。I don't wanna
1到6选个数字哦，记得。好毒！我给你抽！哎呦，高考了！1、2、3、4、5，是小舞蹈宝宝，给我们宝宝写下来。然后舰长福利我过几天发，因为我拍好了，但是我没修好。舰长福利就是舞蹈的部分，可能我慢慢一点一点发。轮到你了，是的，大家不用担心，我不给你们发，一定会发的，虽迟但到的。张是几呀？还有我们斯科特哥哥，谢谢我们哥哥的小花花。我再也不抽盲盒了，我再也不抽盲盒啦。就是现在是每天就是加微信，然后进群，每天一个背后镜子舞蹈，然后现在有一套女仆的，有一套超性感女仆的写真，然后最近又给大家拍了泳装的、丝袜衣的和修女的4K 版舞蹈，不会发的，也不会发充电的4K 版舞蹈和动态写真。然后可以玩小游戏，小游戏有女友视角、俯视视角、雪糕、自拍，还有小定制、小舞蹈，宝宝，好的不得了呢。张选数字吧。想上舰长的大家赶紧啊，赶紧上舰长了。欢迎浮生宝宝，欢迎星纯宝宝，这就是命。他的船你上了，你就知道香不香了。我今天会在群里发2支舞蹈，今天会在群里发2支4K 的舞蹈。
可不，直接上他的舰长，直接上了他的舰长，上了他的舰。我要把我这个改了，因为今天的目标将会是140件。今天的目标将是140件。明天穿性感一点，多跳点舞，舰长就酷酷来了，舰长哥哥就酷酷来了。穿性感一点，多跳跳舞。我可爱的时候就是舰长手，我发现了。鱼宝可爱的时候就是舰长大人手。你看今天多可爱呀，多可爱呀！No， 太糖了，是哪个糖？那个唐氏儿的糖吗？欢迎张哥。主包上厕所的频率有点高，大家不要介意哟。张张今天怎么这么晚才来呀？张张是刚到家一会儿吗？是不是刚到家一会儿啊？有一点尿频尿急。今天可以跳舞呀，宝宝们点点赞嘛！我今天赞太少了，我赞太少了。
给我多点点赞赞，宝宝们好不好？我才3000赞呢。这样我1年都回不了2次家呢。我已经习惯不回家了，1年回不到1次家。有一点婴儿肥，我脸有点肉。哎呀，就1年回去1次啊，1年回去2次吧。我打算我7月份再回去1次，7月份回去1次。郑州美少女，哇，谢谢牛牛宝宝这么夸我呀，给我夸开心目。美少女，写得出我最刻薄的字吻，一记敲着用着，却不忍使你好分。欢迎密赛的小小，今天还早呢，1点吧。我今天不是很想播很久，因为欠舰长太多东西了，我得一点一点做好。我今天真的就是来个大减特减吧，来个进行一个视频的大减特减。我觉得我直播间还不够清晰，想让我直播间更清晰一点。就觉得我直播间还是有点撇撇的感觉。我也算万种风情，是非两人，谁能有幸所负终身？幻想岁月无声，百年之后合于一分。我爱你，苍凉双眼留有余温，荒芜的心狂野土奔，你会弹落烟尘，抹去只剩悔恨。Mr. Taxi， 我昨天才催了的，然后他说无奈说我去做了，然后他就是这个不是我做，这是无奈做，不是我做。他说他去做了，走，我们去催催他。我们去催一下无奈吧。